今天从拉萨开了300多公里，来到了这个西藏的纳曲市啊。然后我当时来的时候不是走川藏线嘛，然后我回去我想走这个青藏线，但是今天我从这个拉萨啊开车开到这个羊八井当雄县的时候啊，我靠，这个109这个路是非常的烂啊，它都在修路着这一路啊，大概有个50-60公里的烂路吧，我靠，那路是真烂呀啊！然后今天我不是来到这个纳曲市了吗？之后你敢相信吗？整个纳曲市竟然没有一棵树啊，因为这边这个好多地是盐碱地啊。然后原本呢，我想在户外露营呢，然后我今儿我听别人说了，纳曲这边有熊啊，然后就不敢在外边露营了。然后今天来到这个纳曲市啊，然后后边有一个极地高原党群服务站啊，然后看看这边好像说能住宿啊，这边叫什么货车司机之家啊，一会儿咱进去撸会撸，看看环境。然后咱看一下里边环境啊，这里边环境还不错呢啊，我靠，一个人没有啊，这服务台，这里边干啥的呀？靠，里边还有好多沙发呀。有种家的感觉，还有按摩椅呢，这块儿，这边还有好多书籍，还有空调，微波炉，哦，里边还有卫生间呢，这块儿，这边没有负责人呢，然后有没有联系电话啥的，打个电话问一下子，看这边能不能住宿啊？他这边应该能住宿啊，然后你看这边，这个什么极地高原党群服务站，然后货车司机之家住宿登记表。只有住宿才登记的啊，因为这边应该是能住宿啊，然后打电话应该找人问一下。这边有他那个值班表啊，我打个电话问一下吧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，我是机主的智能助理。这边有个书记电话，我给书记打个电话。哎，您好。您好。哎，我在这个极地高原什么货车司机之家这边能住宿不？您是做什么的？我是旅游的，我开车我准备往回走了，然后路过这儿看着了。哦，那里面我们不建议住宿。那里边怎么了？那里面我们不建议住宿，因为没有医疗条件和氧气条件。哦，这个没事，这个没事，我在西藏待2年了都，这都没事。那个我们还是说不准，我们只是不建议住宿。然后，如果你非要住宿的话，你不能在那里面洗澡或者什么。啊，好的好的，就我。然后最好你是开车的话，本来那个是我们打造的是货车司机之家，不是旅游的。哦，我知道。然后就是你们如果非要走这边的话，我们也是让你们休息，那个也是合理的。是的，反正都是服务嘛，对吧？对。然后我们只是为了你们的安全，不建议住宿。理解。我这体格倍儿好，我住的话我也不洗澡。哦，行，好的，那你在那边登记一下，然后我们不建议住宿。然后，你如果要住的话，就多注意安全。好嘞，谢谢您。哎，好的。哎，是在2楼吗？是在2楼，您在那边登记一下，在1楼那个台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在服务台这边。对，服务台那边登记一下，然后扫个2维码再登记一下，那些都不是收费的，然后你放心再登记。哎，好的，谢谢您，不收费是吧？对，不收费啊，本来就是政府打造的呀。哦，是的，好，谢谢您，那我登记一下。我们只是建议你们不住宿，因为货车司机之家的话，它是疲劳驾驶，然后到那边休息一会儿，然后很方便。现在慢慢那个旅游的人也多了，然后我们也是方便着，只是我们也不说什么，都是服务嘛，是吧？对，是的。对，好的。对，太人性化了，感谢。哎，好的，在那边你登记一下。哎，好嘞，谢谢您。好的，麻烦您了。哎，多谢。哎，没事。好的。哎。OK 了，老铁们，刚才呢，给社区的书记打了个电话，然后他就是说啥呢？就是说不建议住啊。其实人家也是比较担心咱的自身安全啊，因为这边纳曲这边海拔都4-5千的，是不是？如果说你在这边住宿，是不是高反了？你挺严重的，那玩意儿会要命的啊！人家也是比较好心的。这是货车司机之家，然后我不是开小车来的嘛，车在外边停着呢啊。人说其实你要住的话也住，反正都是给大家行方便嘛。政府打造的这个是不是？空着也是空着，谁住不是住呢？是不是？也非常感谢这个社区书记，真的人挺人性化的，真的。让我一会儿登记一下，咱进去看看房间去。我们登记一下。
OK， 登记完了，入住时间是2025年9月14号，离店日期是2025年9月15号。OK， 登记完了，咱进去看看房间。他这个房间应该是在2楼吧？看一看，看看环境怎么样。哦，这边休息室2，这边还有洗衣间、卫生间、休息室，环境还不错啊，环境还不错呢。我车里有被子，今天晚上就住在这个纳曲市这个极地高原货车司机之家了啊，也是掏上了，美滋滋。